今天呢，要来演示一下 Shopify 要怎么样做一个客服的插件哦，永远就是显示在你的视窗的就是右边。那手机版也是一样哦，只要它都会显示在你的右下角这个位置。好，那不管它转跳到哪个页面，例如它看商品看到一半，随时都可以就是联系客服哦，所以这个插件是很方便的。那在讲这个插件之前呢，要先跟各位说，其实啊，应用程式里边就是Shopify App Store 里面其实有很多的应用程式可以去使用，但是因为之前有说过，我们是用 Tratisify 去绑定我们的机器人，那这边有很多的 Messenger 的就是插件，但是呢，变成是你机器人不能重复2只，所以你如果例如是安装了他们的这个机器人的话，你的 Tratisify 是没有作用的。那变成是没有 Tratisify， 我们就没办法去搜集到客户的名单哦，因为他们这个机器人没有 Tratisify 好用，所以呢，我那时候研究了很久，后来我决定都不用这些东西，还是决定用就是 Google GTM 的方式来把那个代码放进去。好，那首先我们要怎么样来做这个客服呢？首先大家先把Keyrep 打开哦，你就搜寻 Keyrep 哦，就是这个网址。打开之后呢，接下来你就可以来创建一个聊天的小部件了。打开之后点下方立即获取。好，这时候你会发现到哇，下面有很多的可以去串接。看你要填哪个都行，不过我会建议就是说，入口就是能够对口的客服一个就好，不要太多，或是1个2个就可以，因为你太多，便是你的客户分散掉，没有办法集中。如果我们是用 Tratisify， 建议各位就像我们这样设定，只要有一个 Messenger 的点击就可以，当它点击，它就会转跳到你的 Messenger， 就会被我们机器人绑住了。但是如果你又做了推特，又做了Line 啊、微信啊，太多的入口，变成是你的客户分散掉，你自己会很难的去找到你的客户，没办法把客户集中，所以不太建议。好，那我这边的话，我就随意演示一下，我就把例如邮箱填上去，它这边会有邮箱啊，然后视频对话，那你的 Facebook 就是你的 Facebook Message 那个粉丝专页的 ID 你放进去，它就可以填像这样子了哦，就是 Messenger 哦，它就可以转跳 Messenger。那或者是你要打你的电邮啊、电话都可以写，那写上来之后，它就会有一排哦，那一排都可以去点联系你。那还有 WhatsApp 啊，或者是 Twitter 啊、Skype， 或者是微信、Line 都可以。所以呢，这个做好之后，接下来你转跳到最下面，你可以选择你喜欢的颜色。例如我都常用红色，红色做完之后，再来各位。这边有一个生成代码你也不用按，因为下面已经帮你生成了，你只要把这个代码复制起来就可以。好，那我说 Google GTM 要怎么做呢？首先呢，我们先打开我们的 Google 跟踪代码管理器，大家打开应该会是一个空白的页面。Google 管理器最上方这边有一个创建账号创建账号打开。打开完之后呢，用户名称随便填，然后呢，国家选台湾，这个记得要打勾与 Google 共用这个打勾。那再来的话就是容器名称，这边呢，你基本上你也可以随便填你填你自己网站的网址也可以。那再来就是目标平台，原则上我们就是做成网页下面这个不是我们要做的，记得选择网页这样子，然后按创建。这样就完成了。好，那我这边因为我不创建一个新的，我演示一下给各位看一下。我们打开一个做好的容器，基本上它是英文版的因为我有就是这个我把它变回原文。好，那原则上呢，进来之后到 Google GTM Tag Manager 的页面的时候呢，我们呢这边你都不用做，只需要做这个 text 就可以了。标签，我们打开标签，再来呢，你去新增一个标签它就会像这样子。好，那这个你去先点这个 new 就是新增标签。完了之后呢，各位你把这个标签打开，这边自定 HTML 代码，这个不要变，然后呢，把你刚刚在 Keyrep 里面的这一段整个程式码把它给复制，然后回到标签，把它整个贴上，贴完之后，下面这边打勾，好，不要问，就打勾就对了。那打勾完之后呢，这边都不用去做设定，你就记得这边记得把它打勾就可以了。但是有一个很重要的地方，就是说下方这边
他问你是要在哪个页面，就是去曝光这一个代码，你必须选择，就是你点一个新增进来之后，你就点 All Page， 就是全部的网页，它不管走到哪一个页面，你就是都可以看得到这一个程式所以呢，你这边新增的时候点进来，这边会有很多个选项你可以去选择那你就添加刚刚我说的，就是网页浏览，然后 All Page 这样就可以了。好，做完之后上方给它一个名称你不知道得给什么，你就打 keyrep 就可以了这个就是我固定打的。完成之后按 save 就把它给储存。储存完之后就会像这样的画面了。这时候呢，你的 tag 标签代码跟踪代码就完成，但是最后一步是你要发行发送出去，所以你必须要发行，点下去。那点下去之后，他会问你说你要发行的版本是什么。不用理它你点下去之后，它这边你就继续再按下一步就可以了他会问你说你要不要版本设定，你就不用管它，点下去，然后呢它就发布完成了那这边再确定就可以了，这样就发布完成了那以后比如说你要来更改一样的，我们在 keyrep 这边重新做一个，然后再把重新代码这边复制起来，重新的贴回去一样，重新再发布就可以了。所以这个是很简单的方式。好，那我们把这个代码做好之后呢，接下来我们要怎么样来把它放到我们的 Shopify 里面呢？好，各位你先把这个GTM 开头的这个就是你的 GTM 代码记好把它复制起来你把这个 GTM 开头的把它复制起来。接下来呢，我们回到我们的应用程式，你去安装这一个 Google Tag Manager 这一个那这个呢是因为我目前在它的 App Store 里面去找，目前就是它一个月10块美金比较便宜 9.99 那还有一个是终身永久买断的199 199美金，那你就永久使用。不过我觉得还是买这个一个月 9.99 的比较便宜。好，那点进去之后你要怎么设定呢？你也不用设定什么，我们点进去它的应用程式里边，就把我们刚刚在就是这个 GTM 开头的这个代码直接的把它给放到我们的就是这里各位你看得到这边有一个Google GTM ID， 你就把 GTM然后填进来，这样就可以了。填进去，再来呢，它下面还可以是一个 Analytics 的代码，就是我们的这个追踪器 Google 的那个数据追踪跟踪 ID， 你也可以把你的 Analytics 之前设好了，你就把 UA 开头的代码把它放进来。放进来之后呢，你只要按 Save 保存之后，你的网站就有这个代码了。好，那完成之后呢，我们就点击到我们的前台任何一个页面，你就会发现，你的旁边跑出来咯就是一个可以点击，当客户点击联系客服的时候，这时候就会转跳到我们的 Message 了。那这时候呢，他只要点开始使用，就会被我们的机器人给绑住咯。那机器人绑住之后，我们之后就可以对它群发咯。我会建议各位，为什么一定要做这个聊天客服在右下角的原因，是因为很多时候客户他可能今天在看某个商品的时候，转跳到这个有问题，他可以随时的在任何一个页面去联系你这个是比较方便的。如果你没有安装这个客服软件，变成是你的客服一定要回到，例如说你放在你的网站上方，他一定要回到网站的上方才有办法去点在线客服，这样是比较麻烦的。所以呢，你要让你的客户随时随地都可以联系你就是放在网页右下方固定的他不管在看哪一个商品的时候，都可以随时用 Messenger 来跟你做联系。好，那不知道今天呢，客服那还有 Google GTM 放到我们的 Shopify 里边，不知道大家学会了吗？如果你想学习更多大陆电商、跨境电商、台湾电商、阿里、淘宝、自建站或者无货源销售模式，会教你从拿货、运营到盈利，整套思维模式教你。欢迎加入我的进阶课程群组，每周分享自己日常电商实战经验，也提供1对1的在线服务，让我们一同学习成长吧。